文殊师利，譬如强力转轮圣王，欲以威势降服诸国，而诸小王不顺其命，使转轮王起种种兵而王讨伐。王见兵众赞有功者，极大欢喜，随功赏赐，或与田宅聚鲁诚意，或与衣服延伸之具，或与种种珍宝、金银、琉璃、砗磲、玛瑙、珊瑚、琥珀、象马居胜，奴婢人民为冀中明珠，不以与之，所以者何？卢王颈上有此一珠，若以与之，王珠眷属必大惊怪。文殊师利，如来亦复如是，以禅定智慧力得法国土，亡于三界，而诸魔王不可顺服，如来贤圣诸将与之共战，其有功者心亦欢喜，于四众中未说诸经，令其心悦，赐以禅定解脱，无漏耕力，诸法之才，又复四欲涅槃之成，言得灭度，引导其心，令皆欢喜，而不为书是法华经。文殊师利，如转轮王见诸兵众有大功者，心胜欢喜，以此难信之珠，就在记中，不忘与人。而今与之，如来亦复如是，于三界中为大法王，依法教化一切众生，见贤圣君与五阴魔、烦恼魔、死魔共战，有大功勋，灭三毒，出三界，破魔网，尔时如来亦大欢喜。此法华经能令众生至一切智，一切世间多愿难信，先所未说，而今说之。文殊师利，此法华经是诸如来第一智说，于诸说中最为甚深，幕后赐予如彼强力之王，九护明珠，今乃与之。文殊师利，此法华经诸佛如来秘密之藏，于诸经中最在其上，长夜守护不忘宣说，始于今日，乃与汝等而敷衍之。尔时世尊欲重宣此意，而说偈言，常行忍辱，哀悯一切，乃能演说佛所赞经。后末世时，持此经者，瑜伽出家，即非菩萨，应生慈悲，斯等不闻，不信是经，则为大师。我得佛道，以诸方便，未说此法，令主其中。譬如强力转轮之王，兵战有功，赏赐诸物，象马居胜，延伸之具，及诸田宅，聚落诚意，或与衣服，种种珍宝，奴婢财物，欢喜赐予，如有勇见，能为难事，王解记中，明珠四之，如来一耳，为诸法王，忍入大力，智慧宝藏，依大慈悲，如法化世，见一切人受诸苦恼，欲求解脱，与诸魔战，为是众生说种种法，
以大方便说此诸经，济之众生，得其利益，末后乃为说是法华。如王解记，明珠与之，此经为尊，众经中上，我常守护，不忘开示。今正始时，为汝等说，我灭度后，求佛道者，欲得安稳，演说思经，应当清净，如是四法。读是经者，常无忧恼，又无病痛，颜色鲜白，不生贫穷，卑贱丑陋，众生乐见，如沐贤圣，天诸童子，以为即使，包障不加，毒不能害。若人恶骂，口则闭塞，游行无畏，如狮子王，智慧光明，如日之照。若于梦中，但见妙事，见诸如来，作狮子座，诸比丘众围绕说法，又见龙神、阿修罗等，数如恒沙，恭敬合掌，自见其身，而为说法。又见诸佛，身相金色，放无量光，照于一切，以梵音声，演说诸法。佛为四众，说无上法，见身处中，合掌赞佛，闻法欢喜，而为供养，得陀罗尼，正不退智。佛知其心，深入佛道，即为受记，成罪正觉。汝善男子，当于来世得无量智，佛之大道，国土严谨，广大无比，亦有四众合掌听法。又见自身在山林中修习善法，证诸实相，深入禅定，见十方佛，诸佛生金色，百福相庄严，闻法为人说，常有事好梦，又梦作国王，舍宫殿眷属，及上庙五欲，行逸于道场，在菩提树下，而处狮子座，求道过七日，得诸佛之智，成无上道矣。起而转法轮，为四众说法，经千万亿劫，说无漏妙法，度无量众生，后当入涅槃，如烟尽灯灭，若后恶始终，说是第一法，世人得大利。